都你以为你怎么是又用我做？没有，我真不要。好累啊！对，谢谢大家。没有，就是呢，我觉得真的要很感谢我的，是吗？很快就是，首先呢，我要非常感谢我的，就是我们身边的好同学、好朋友，因为其实我就是因为你知道，有时候太没有办法控制住，就是很多不同的角色会时不时的自己出现，然后就一直烦身边的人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在那个，有一次那个我回去看我的 Facebook 就怎么这么多的讯息，然后原来是就是超多同学就不知道发生什么疯，每个都在我的那个涂鸦墙上面写说喝一杯啊，喝一杯啊，喝一杯啊，喝一杯，大概留了数十个吧。然后就想说，让别人看到是我合拍起来，应该会想说我是一个酒鬼还是什么？对，但是我真的就是谢谢大家包容我，就是很不受控的个性，还有很多的，就是很爆炸的部分，谢谢你们。然后也其实我根本不喝的啊。对，然后就是谢谢大家，然后祝大家鹏程万里这样子。好，谢谢学长。好，改天想喝一杯可以找一下我学长啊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再欢迎一下刚刚带来精彩演唱《How Do I Live》的黄承德学姐，请他上来为我们讲几句话。刚刚我们听到演唱真的是非常的经典，低沉又高亢的完美的融合着，完美的演绎了《How Do I Live》这首英文歌曲来让它亲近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走了。好，我们等下再去夜唱一唱，好的，谢谢大家。哦，好，好，谢谢学姐。那当然不可免俗的，还有我们刚刚获选进入政大金选奖的陆定华学长。好，我们请学长来帮我们说几句话。我是你的粉丝哦，讲几句话。好，大家好，很高兴我一起走到了这里。然后呢，虽然这4年我们可能一开始非常喜欢大家，跟大家都很好，然后渐渐的发现有些人很讨人厌，然后跟有些人就更好。当然，这都是一些人生必经的过程。所以祝大家，刚刚讲什么鹏程万里，我就想一个快马加鞭，继续往未来前进。谢谢大家。好。